我们希望猴子接到香蕉的时候，它会发出声音并改变得分，还有它要说出它得多少分的一个效果。那我要怎么做呢？一样，令到了是控制积木的如果那么，我们这个可能是如果碰到的棒猴子还有碰到边缘，分身就会删除。那我在它之上，我再加一个如果。如果碰到了猴子，那我就直接把这一个复制过来。好，碰到了这个猴子，那我就播放音效。那我这边选前面教过的一个音效，这边呢，我用的是额外的音效，我们再选择一个音阶的音效，好了。我们选择这个音阶的音效播放，它已经得分，已经接到了。然后得分呢是要在变数里面的变数分数改变一是代表加1分的意思，这已经强调了很多次了。那我们现在要加几分呢？那我们给它加10分好了。再说出它的得分，说出得分，它是一个外观的显示，所以我们在外观类别显示说出 “hello” 2秒钟，这一个 “hello” 改成加10，而2秒钟似乎是会太久，所以我给它持续显示的时间是0.1秒。这个时候我的效果就应该是。接到了加10分，然后它就会消失。